妈，我跟你说件事啊。什么事啊，儿子？你说。我啊，交了个女朋友，她明天想来我们家看看。儿子啊，你交女朋友了，那是好事啊。你看我们家的条件，你跟人家说了没有？我还没跟她说，我也不想跟她说。那万一他嫌弃我们家怎么办？行了，妈，这事啊你就别操心了。好吧。妈，那我先出去了。儿子，明天就带女朋友回家了。我们家这条件本来就不好，要是再看见有个残疾的妈嫌弃他怎么办啊？不行，我不能连累我儿子，我得想办法走。啊，在去我家之前，我要先跟你说一下。有什么事非要在这说啊？这不是马上快到你家了吗？我们去你家说也一样。去家之前，我要跟你交代一下，我妈身体不好，她一直需要人照顾。没事的，东东。既然我跟你谈恋爱，以后还要结婚，我不会嫌弃你的，也不会嫌弃你妈。我以后一定会好好照顾她的，你放心吧。那好，那我们回家。儿子，妈走了。儿子啊，别怪妈，妈走了，妈不想连累你们。到了，这就是我家。妈，妈，我回来了。妈，阿姨在家吗？我妈不知道去哪了。你看，这有封信。儿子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妈已经走了。妈不想让你女朋友看到你有一个残疾的妈。妈不想连累你们，只要你们过得好，妈就放心了。妈，这。是啊，我妈腿脚不好，肯定还没走远，我要去找她。我跟你一起走，快点。妈，你在哪啊？妈。妈。阿姨，你在这呢。儿子啊，我不是不让你们来找我吗？你们找我干什么？不想连累你们。妈，我们又不会嫌弃你，你为什么要走啊？儿子啊，我怕你女朋友会嫌弃你这个残疾的妈，会连累你的，知道吗？阿姨，你怎么会这样想呢？你都没见到我的人，你怎么会这样想我呢？阿姨，我不会嫌弃你的，你放心。我和东东结婚以后，我来照顾你，你就是我亲妈一样，我们好好孝顺你，你别那么傻了，行不行？真是个好闺女啊。是啊，妈，小雅说的对，我们结婚以后啊，一定会好好孝敬你的。东东，你能找到这么好的一个女朋友，妈真的很欣慰。你以后一定要好好对她，知道吗？我一定会的，妈，你放心吧。是啊，阿姨，东东对我挺好的，你放心吧。行，好闺女，阿姨谢谢你。行了，妈，我们回家吧，外面那么冷。阿姨。